刀片要快点个，啥意思啊？刀片细快啊。哦。首先把这个拿下来，一个盖子。那这个呢，它应该那我看看多大的套筒啊？这是10个的套筒，10个的套筒，10个的套筒啊，然后倒进这里面，那夹好这，把大力钳下好，一松，那就下来了。它原来的不就这样子嘛，对吧？然后就把它上好这，对吧？上好这，把它这后面不有个白线吗？对吧？它给21到100嘛。把这个白线对到100高头，对吧？把它顶紧啊，这个刀顶100高头，然后走紧，稍微带一下子，然后调下子这个角度，来调到21，然后再到100，来再到21，然后之前它有后路了，看到了，很灵活，对吧？好，行，然后就把它夹紧，就行了，那100。来21，对吧？盖子一盖 ，OK，结束。